各位亲爱的听众和观众朋友，大家下午好，欢迎来到新闻今日谈，我是子飞。大家下午好，是 Summer。哎，今天周五了啊，那么明天就是周末了。是。哎，这个周末，希望大家每个周末心情都不错啊。这个像我一样，永远都是乐呵着的。对，为什么今天是我呢？因为戴维老师呢，今天呢临时请假一天。哎，那么下周一呢？戴维老师还会回到我们的这个直播间来啊，继续和 Summer 呢一起为大家来做这个新闻今日谈的节目。没错，那么今天我们节目呢也是分为这个上下两部分，前面一部分呢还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国际方面发生的一些比较重要的事情。哎，那么在节目一开始呢，还是想要跟大家讲讲，在今天中午的时候，午餐的时间，在这个Mountain View Road， 就是鸭子湖那边突发的一件新闻。意思就是说呢，有一辆装货封闭式的大卡车在过一个桥洞的时候呢，可能没有测算好这个车的高度和桥的高度，所以说是卡在了桥的这个中间。对，就是因为可能经常过那个走十六号，就是走 Western Springs 那边，大家都知道 Mountain View Road 呢，有一段是一个桥洞，下面是这个车道嘛。然后呢，刚我们看了那个图片啊，那个新闻图片，那个卡车呢，车头进去了。然后呢，车厢后面那个装封闭的那个货柜，哎，然后全部就是被卡在里面了，对，卡在里面了，上面整个变形了。是，那么在事发之后呢，警方也是立即封锁了桥下通往 Kingsland 的道路。目前所知的消息大概就是这些。如果还有进一步的情况的话呢，会在我们之后的节目当中跟大家公布。哎，没错，所以这个周末了，而且呢，这个天气不太好，大家开车的时候一定要加倍的小心。现在外边好像还是在下着雨哈。对，而且就是纽西兰的道路，只要一下雨，它的那个路的那条就是虚线或实线，就看得特别不清楚，所以说呢，大家一定要小心谨慎的慢慢开车。哎，没错，你说到这儿让我想起来，新西兰有一个现象挺奇怪，就是新西兰一旦遭到就是有坏天气的时候，比如说刮风下雨的时候呢，有两样东西会变慢。交通变慢，网速变慢，对，全猜对，就很奇怪啊！交通变慢我们可以理解，因为下雨路滑，大家可能开慢。但是呢，刮风下雨的时候，突然网速会变慢啊！其实不管你装的是什么样的普通的这个宽带也好，还是装的是光纤的宽带也好，反正总是会变慢啊。我记得我们俩当时做节目，做晚上节目的时候，有一个朋友还给我们发短信说，不仅刮风下雨网速会变慢，就是头顶上有飞机飞过的时候，这个网速也会卡顿几秒。我们的这个网络可能比较敏感啊。是。哎，所以周末呢天气还不是特别好，已经大概有一周左右，基本上都是处于一种阴雨的天气了哈。是，反正就是非常非常恶劣的天气，因为有几个就是低气压才往新西兰这边移动，所以说呢，届时到下周吧，下周的周三，大概看了一下天气预报，都会是一种就是非常不稳定的天气，一会儿下雨，一会儿刮风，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注意自己的防寒还有保暖。没错啊，行车呢也一定要注意安全。嗯，哎，是跟您简单的聊一下我们今天中午的突发新闻。接下来我们来聊一聊，就是说最近的国际社会上呢，比较大家比较关注的一个事件啊，当然除了这个中美贸易战啊，这个是我们这个作为华人啊，大家都挺关注的。另外还有一件事情呢，也可以说是备受国际社会的瞩目啊。我们来看是什么，就是这个南亚的紧张局势。说到这个印度和巴基斯坦的事情呢，是在之前的节目当中有跟大家分享过啊。这个印度是政府是在8月5号的时候呢，要宣布说废除宪法的第370条，也就是说要废除印控克什米尔地区的特殊的待遇了。那么我们来看看最新的消息呢，就是说这个巴基斯坦总理办公室近日发表声明说，巴基斯坦决定降低和印度的外交关系级别，并且呢还要召回驻印外交官。这项决定呢是巴基斯坦国家委员安全委员会在会议上做出的。此外呢，会议针对近日印度取消扎莫和克什米尔邦特殊地位仪式也是进行了讨论的。哎，对，我们可以给大家看看图片啊。哎，我们来看一下啊。对，巴外交部长会后是发表讲话说，巴基斯坦将召回驻印外交官，并驱逐本国的印度外交官。其实就是暂时或者叫临时性的这种断交啊。对，因为战事升级了嘛，现在大家不仅是在军事上开火了，可能在一些外交关系方面也是做出了一些比较我觉得比较强硬的举动。对，就表态了嘛。巴基斯坦在一份声明当中说，扎莫和克什米尔是国际公认的争议地区，所以说印度政府的任何单边措施都没有办法改变这一地区富有争议的事实，也是无法让巴基斯坦和这一地区的人民接受。
巴基斯坦方面认为说，印度政府废除该宪法条款之后呢，印度教人口会涌入印控克什米尔地区，会改变当地穆斯林占人数多数的情况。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个印控克什米尔地区穆斯林人数会达到80%。对，如果一旦废除了这个宪法之后呢，可能会有很多宗教方面的矛盾，会使当地本来就不太平的局势呢更加的紧张和复杂了。因为克什米尔地区呢，向来是一个非常非常复杂，然后呢，里面各种的宗教、各种的势力错综复杂的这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可以说是像类似于火药桶这么的一个地区哈，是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边界也是和中国、印度、巴基斯坦都有接壤。没错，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就是说在我们电视画面上这个图呢，就是说中间这个灰色的部分，灰色的这一块呢，就是克什米尔地区。可以看得出来，中间这条虚线把巴基斯坦控制和印度控制的克什米尔呢，给大家清晰的标出来了啊。是的，那么我们还是跟大家梳理一下这个事件的时间轴吧。好，我们来看看。可以看到图上，在今年的二月十四号，就情人节当天的时候呢，在这个下午3点钟左右的时候，在印控克什米尔地区，武装分子是用一辆载有爆炸装置的车辆，对印度中央后备警察部队的一个车队发动了自杀式的袭击，当时就造成了40人死亡、多人受伤的局面。所以说这个也是打开印巴冲突的一个关键时间点了。就是说印度先被这个爆炸，就是车辆给炸了，是就是自杀式的这样的一个恐怖袭击。接下来时间是来到了2019年3月4号的早上，那么巴基斯坦和印度军队在克什米尔争议地区都是向对方的阵地开火了，所以说战事又一度的升级。没错，对，最近一次战火升级是在2019年7月31号的时候，印度安全部队违反停火协议，持续的炮击克什米尔地区，造成当地的村里一名小男孩还有母亲丧生，另外还有11人受伤。7月31号推算过去的24小时之内呢，有人统计说，因为印巴交火，死亡人数上升到了3人，受伤人数上升到了37人。所以说这个印巴战事是从2月14号到这个现在不断的在升级当中。没错，那么这个今年呢，尤其是从刚刚Summer给大家讲了，从今年2月份以来呢，是印巴的冲突呢就是持续不断的啊，就是说呢，虽然没有升级成为这种局部战争，但是呢，这个摩擦和冲突呢是一直不断。然后呢，像印度呢还对，不仅从武力上给予这个巴基斯坦呢可能回击，或者是这个或者叫做防卫，那么同时呢在经济上呢也给把这个巴基斯坦的最惠国待遇给它取消了啊，而且呢从这个关税上大幅提高关税啊，200%提高这个印度进口到巴基斯坦的这个关税上面的关税。没错，其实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说到，印度和巴基斯坦其实有70年的这个爱恨情仇、恩恩怨怨了。对了，所以说呢，以后在之后的节目当中呢，子飞老师会跟大家分享到的是，就是印度其实是作为一个文明古国，和中国其实很像，对，但是呢，它却是宗教矛盾非常多，而且和巴基斯坦的关系呢也是非常的敏感的。所以说呢，我们先进一小段广告，广告之后呢，我们再来跟大家分析一下印巴70年的恩恩怨怨。好，马上回来，马上回来。好，各位亲爱的听众和观众朋友，欢迎您呢继续回到我们的新闻今日谈，我是子飞。大家下午好，我是 Summer。那么我们在第一段呢跟您讲了，简单的讲了一下呢最近呢印度和巴基斯坦之间的发生的这些个冲突啊。是，我再跟大家更新一下最新的消息，就是巴基斯坦是决定降低和印度的外交关系级别，而且呢是强硬的召回了驻印的外交官。同时呢，我们也看到这个在当天的新闻发布会上啊，巴方也是表示说不会考虑采取任何的军事行动，而是寻求一些法律的手段和途径来改变印度对于克什米尔地区有争议的想法还有看法。对，其实印度之前呢就是说他取消了那个宪法里边的其中一条，就是说370条宪法里边规定的，就是克什米尔地区呢作为一个特殊的，其实就是给克什米尔的一个很大的自治权，相当于你这个除了外交、军事和交通等方面以外呢，这些是由印度来控制，那么其他的克什米尔是自治的。那么因为克什米尔我们知道里边是住的人是很挺杂的啊，那么
70%以上的都是伊斯兰，信仰伊斯兰教的。那么如果说在自治情况下呢，可能还稍微好一些。如果一旦呢收回了自治权，把它划为两个直辖的这种行政区的话呢，有可能很多的信仰印度教的人呢就会进入到这个克什米尔地区。所以那个我们都知道宗教在那个地区是非常的复杂的一个，没错，导致那个地区也是非常敏感的因素。哎，这也是为什么就是说一直这个地方呢会有争端不断，甚至呢发生过3次的这种比较大的战争啊，它是有历史根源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印度。印度呢其实跟我们中国挺像的，都是文明古国嘛。第一是文明古国，第二是刚才讲到的这个种族很多。对，民族和种族都民族多，然后是说这个宗教也是非常的复杂关系，没错。但是好像中国也没有像这个处理的那么 不太一样啊，对，处理方式有点不太一样。虽然也在一些个像这个新疆啊、西藏地区是有争端，但是没有像印度克什米尔地区有这么大的麻烦。嗯，你一说这个，让我想起一首歌哈，你不知道你听过没有？对，怎么唱来着？56个民族，56多话哈，56个民族，56朵花。印度呢，应该是几百个了吧？500-600个民族，600多花。就是印度和这个中国比起来，它的民族还不像中国只有几十个，它可能有成百个民族，所以说也导致了它地域非常的广，种族非常的多。没错，所以我们来跟您简单的梳理一下，到底历史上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就是说在印巴之间有这么大的矛盾啊？嗯，因为呢，这个印度呢和中国有一个很大的区别，就是说呢，中国呢虽然也是多民族的这样的一个国家，但是中国历史上绝大部分时间，或者说大部分时间是统一的，而印度历史上统一的时间是很短的。那么在16世纪的时候呢，就是说印度呢有甚至长达300年左右的被伊斯兰教统治的这样的一个历史。当时呢有一个伊斯兰的这个宗主，他建立了一个叫德里苏丹的这样的一个王朝，那就在德里建立一个苏丹国。那么基本上呢他的统治阶级，哎，就是说了算的啊，这个都是来自于伊斯兰教的这些个封建的贵族。那么他们占了统治地位之后呢，自然就对当时印度的可能中下层的民众呢基本上都是信仰印度教的，就是上层和下层，哎，这样的一个矛盾，宗教就不一样了。对了，所以呢，这个就是伊斯兰教的这种统治阶层呢，自然就会对这个信印度教的居民呢，采取一种比较敌对、歧视甚至迫害等等高压统治的政策啊。那时候比较野蛮嘛，像对这个像强征什么人头税啊，甚至说强迫你改信伊斯兰教啊等等，那么自然就刺激了印度教各个阶层的这种民族感情和民族情绪，所以甚至包括锡克教徒他们的反应尤为强烈。锡克印度人的对，就是裹头巾的，没错没错，我们新西兰也经常能看到，就头上裹着这种大大的毛巾的锡克教徒。那么其实呢，这是历史上留下来的原因。那么在近代以后呢，就是说印度变成了英国殖民地之后呢，其实英国人啊，在印度呢也是埋下了一个民族仇恨的这样的一个种子哈。对，因为当时英国就实行了这样的一个分而治之的政策，所以说导致了到现在这个局面都是处于无法解决的情况。对，我觉得英国人呢跟这个是不是跟清朝那时候学的哈？清朝的时候呢，这个孝庄太后那时候为了治理，那时候康熙还小嘛，为了能够这个让自己的孙子呢，这个掌握朝政，然后呢就把这个他就分而治之，像用鳌拜和索尼互相牵制啊什么的啊。英国呢也玩了这么一手啊。英国你看还他们其实还挺狡猾的。那么就是在印度的各个土邦和宗教之间呢，故意制造一些矛盾，你们互相掐，自然的话呢就没有办法团结起来对付英国。这个就是说相当于他是个殖民者嘛，哎，对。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那么英国在组建印度殖民地的军队的时候呢，他在军队里面也是把这个按照民族来划分啊，像有锡克教的，有什么马德拉斯联队啊，就是说有锡克教，有伊斯兰教，有印度教等等等等，那么也是挺复杂的。那么到了19世纪中期的时候呢，那个时候啊，穆斯林部队呢就开始掀起反英起义，哎，那么英国殖民政府呢曾经利用像印度教和锡克教的部队呢对这个伊斯兰教的部队呢进行镇压，自然也就造成了这两个
宗教之间的一些个矛盾的加深啊，而且呢这个还学习了一些伊斯兰教的乡镇。那么因为英国的这个就是说英国的印度军队里内部呢教派特别多，而且长期互相的敌视，甚至说就是我们都是同一国的，但是呢我们互相谁都看不是看谁都不顺眼，甚至说还互相吐口水什么的之类的啊。那么在这个像在二战时期呢，这个有很多的因为外国势力的介入，像除了民族啊宗教等等派别之外呢，还出现了像亲德派的、亲日派的、亲苏派、亲美派等等不同的政治理念所领导的军队。所以呢就印度不管是从印度的这个人口构成还是从印度军队的构成来说，真的是特别特别复杂特别乱啊。对，所以说这就提到了刚才我们说到的印度的民族的数量可能有几百个，很多，非常的复杂，没错。而且就人数占就是比来说呢，像中国可能90%都是汉族，对，没错。但是就像您刚刚提到的，它的人口其实是非常多种族的。对，印度呢也是民族很多，但是它没有任何一个民族的人口呢能够占到总人口的一半以上。嗯，哎，所以呢这样的话就必然导致就是说各方呢就是说这个矛盾必然会比较大哈。那么我们说到在1947年之前啊，其实巴基斯坦和印度呢都是属于英国总督来管辖的嘛，都是这个殖民地。那么是像我们新西兰一样是英女王皇冠上的一颗宝石啊。但是呢当时英国呢是属于这个它是日不落帝国嘛，那时候国力强盛，哎，那么所以呢宝石围绕在皇冠上呢都是熠熠生辉的。但是经过了一战和二战两次巨大的消耗之后，我们都知道英国就开始逐渐的爱没落了，没落的贵族嘛，没错。那么他没落之后呢，自然就是对他这些个远在海外的殖民地的控制力呢就越来越弱了，你力量不够，钱不够了嘛，啊，军队也跑不了那么远了嘛，哎，于是呢这个在印度呢就会掀起各种各样的这种反殖民的斗争。那么首先呢是以印度海军然后掀起了一个全面起义，目的就是想让印度呢摆脱英国的这样的一个控制。那么英国在已经没有什么太强力量的这种状况下呢，自然只能就说被迫放弃殖民统治啊。那在1947年的3月的时候，印度的最后一任的总督，也是当时维多利亚女皇的外孙子，他叫蒙巴顿勋爵，哎，就溜达到印度来了啊。然后呢，因为当时呢，印度当地的教派呢冲突非常的严重，就是他来解决这问题。怎么解决呢？他呢想了一招，哎，就是说按照民族和宗教来分化治理印度，哎，这个被历史上称为有名的叫蒙巴顿方案。这个蒙巴顿方案其实挺坏的哈，但我们来看看怎么回事。蒙巴顿方案呢，就是说这个土邦地区归属呢是由当地的这个王公来决定的，对，就贵族来决定的，对了。但是呢，土邦也必须要考虑所在地区的地理因素究竟是什么。所以说呢，又由于这个原因呢，就是说克什米尔情况是非常特殊的，因为它是属于印度还有巴基斯坦之间。所以说从地理因素来考虑呢，哎，在这儿是起不了作用的。但是呢这个克什米尔地区的王宫是这个印度教徒，但是啊这个王宫是印度教徒，但是它的居民有80%都是穆斯林。所以说按照分治方案中多就是少数服从多数的原则嘛，应该归为巴基斯坦的。但是呢又要按照您刚刚说的这个蒙巴顿方案，要按照土邦的王宫决定。所以说呢显然印度就会被优先考虑了。所以说呢克什米尔归属地区的这个问题从当时1947年就到了遗留到了现在。对，没错。因为这个当时呢印度圣雄甘地呢和印度国大党的这个领袖呢，他们是要求建立一个统一的国家，他们其实并不想分裂啊。但是穆斯林要求呢说我们想建立这个穆斯林为主的两个独立的这样的一个国家。而锡克教徒要求建立锡克斯坦，另外呢还有像刚刚上面也说了这个一些个土邦的要求成立这个自治区。你知道还有多少个土邦吗？多少个土邦？550个土邦，非常土啊，非常多的土邦。它的这个地理环境。对，所以呢，后来这个蒙巴顿方案确定把英属的印度分为两大块，就是我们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片哈，哎，那么就是一个呢，就是印度控制的，哎，占优势，印度教占优势的地方呢归印度，然后伊斯兰教占优势的地方呢归
这个巴基斯坦，哎，那么克什米尔地区呢来自行归属，哎，这样就出来问题了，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呢？我们来看一看啊。那么在1947年的时候呢，印度宣布了独立。那么前一天呢是巴基斯坦宣布独立。那么因为在英属印度的很多地区呢，印度教徒跟穆斯林是他们杂居在一起的，那么所以呢，蒙巴顿方案一公布出来，当时这个印度教徒和穆斯林教徒就开始在自己力量占优势的地方呢，开始排除异教徒。比如说，哎，这个地方印度教徒比较多，那么我就要把这个地区里面的伊斯兰教徒给赶出去，而且非常的残忍，非常残忍，对女性有这个强奸，然后就是直接人住在家里面就直接烧他们的房子，就活活被烧死，然后到处哪里都是屠杀。没错，就是说这是一个人间惨剧。印巴在独立的时候呢，据统计啊，有上百万的人被杀，这是一个很可怕的数字啊。那么当时呢，光被屠杀的人，就是说双方在清理异教徒的时候，光被屠杀的人就有60万人，另外呢还有几十万的妇女呢被互相抢走，然后呢就是说用这种性侵犯的方式来发泄仇恨。那么另外呢还有很多的，像比如说穆斯林从印度逃往巴基斯坦，有印度教徒呢从巴基斯坦呢逃到印度，在这个途中呢又有很多人饿死、病死或者是被打死，所以呢这是个混乱的年代。没错啊。那么几十年来呢，不少巴基斯坦人和印度人之间呢是怀有深仇大恨的。那么所以呢这是历史沉积下来的这种极端的怨恨所造成，本身呢是有就互相是非常非常仇视的。就是我们常常说啊，好像中国和日本之间是有民族仇恨的。对，我们可能怪不得现在抗日剧这么多的哈，容易提起来都恨得牙根痒痒，是吧？对对。哎，那当然了，这个我们说这是历史和这个宗教上的原因。那么目前就是说最困扰两国的，哎，其实就是刚刚上面有提到这个克什米尔的归属问题。一扯到克什米尔呢，双方就压不住火，就会打起来哈。那么克什米尔呢，其实我们刚才说了，就是由于这个当时殖民者的那种分而治之的政策造成的。就是1947年英国走的时候，都还要给你留下一个定时炸弹在那儿。哎，对了，他给你埋下这么一个不稳定的种子，然后呢，哎，一碰到有什么事情的话呢，就会爆发出来啊。哎，所以呢，我们再来看看，那么克什米尔呢，就是说呢，在克什米尔大概有500万的人口，那么其中呢77%是信仰穆斯兰教的，但是呢，它的统治权呢是在这个印度教教徒的手里边。哎，这就是当时英国人呢，你可以说他很狡猾的这么着，就是拥有在占少数的，但是是比较上级人手里面这个统治权，但是呢，他的人民呢又有80%的人跟他的宗教是相对立的。哎，没错。所以印巴分治的时候呢，这个克什米尔呢，这个上层呢，他想往印度跑啊，那么但是呢，信仰穆斯林的这个绝大多数的下层呢，想加入巴基斯坦，哎，所以呢就特别特别的难搞定。那么所以印巴刚刚一独立就开始打仗，对对啊，第一次印巴战争。对，因为印度财力和军力呢都比这个巴基斯坦要高，所以呢在对克什米尔的争夺中呢是占有优势的。那么1949年呢，联合国出面调停实行这个停火之后啊，印度军队占了克什米尔面积的大概2/3，那么这个占了人口呢是3/4啊，另外呢1/3比较相对来说比较荒凉的是由巴基斯坦来控制的。那么当然了，此后巴基斯坦呢依然要求克什米尔居民呢来自行决定到底你是归属哪一个国家。其实如果因为这样的话呢，肯定是就是说中下层人民是要往巴基斯坦跑的，因为他们都是信仰伊斯兰教的嘛。但是呢，印度始终不肯让克什米尔呢说按民意来选择归属，这就是为什么刚刚我们新闻开始的时候 Summer 讲到的那个印度废除了这个370条的宪法之后，哎，这个巴基斯坦反弹会这么强烈，因为一旦废除之后呢，变成了没有不是自治权没有自治权之后呢，自然就会这个相当于呢，宗教之间又产生了矛盾，一定会有这样的矛盾的啊。那所以呢，在印度的印度控制区域内的这个穆斯林呢，不断是以暴力抗议，而且组织了像克什米尔自由战士的游击队，所以呢，会经常用一些个暴力来对这个印度的军队呢，或者是这个地区呢进行一些个袭击。所以两边呢，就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历史和现实的原因呢，造成了非常强烈的这样的一种矛盾。哎，感谢刚才子飞老师跟我们讲到了这个印度和巴基斯坦的历史，还有一些宗教的因素。值得一提的是呢，跟大家说说最新的一个消息吧哈。印度宣布成立的拉达克中央直辖区是涉及到了中印边界的西段领土，也就是属于中国维吾尔，就是维吾尔
自治区边界的一些领土，实际上呢是由中国来进行控制的。印度方面认为呢，这个地方是属于印控克什米尔地区的。所以说呢，这个中国发言人华春莹也出来说话了啊。他在8月6号的时候说，印度以单方面修改国内法律的形式，继续损害中方的领土主权，这个做法是不可以接受的，也不会产生任何效力。中方一直反对印方将中印边界西段的中方领土划入印行政管辖范围，这一立场是坚定的、一贯的，从无任何改变的。所以说呢，现在中方呢也是敦促这个印度方面一定要谨言慎行，不仅仅是刚刚我们看到的印度和巴基斯坦的矛盾，可能克什米尔地区还会继续牵涉到有关中方在领土方面的异议。对，因为这个地方非常非常复杂。刚才我们仅仅是想印度，就是印度教和伊斯兰教之间呢这个造成的矛盾啊，就是在这个克什米尔地区。其实呢，如果再往大了说呢，还牵涉到了中国，牵涉到背后有很多像类似于美国啊等等，苏联等等，不，俄罗斯了，不能叫苏联了，前苏联。对，因为牵涉到一系列的，就是说这个是相当于是牵一发动全身。那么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地方为什么会经常时不时的会爆发这样的战争呢？哎，就是原因太复杂太多了哈。对，而且呢，现在就目前来说，印度政府也是派了近8万名的军事人员，一直驻最近这十天当中，一直是驻扎在克什米尔地区，所以说这个地区的矛盾应该还要进一步的升级吧？对，因为在这个地方呢，有很多的这种穆斯林的游击武装哈，然后呢，那么当然印度政府呢，把他们定性为就是叫做恐怖组织，哎，对，但是巴基斯坦和克什米尔本地的穆斯林呢，就是把他们视为自由战士。虽然说这个当时就是说我们2月份的那个汽车炸弹袭击之后呢，这个巴基斯坦没有说是他们来做的，但是呢，为什么会印度呢对他实行经济和军事上的一些个反击和制裁呢？其实因为这个巴基斯坦呢，并不认为他们是。就是并不认为他们是恐怖组织，认为他们是为自由而战的斗士啊。所以呢，这个双方呢就这样你打我打你的，然后呢积怨越来越深，导致这个南亚次大陆呢现在这是一个最大的动乱之源，那就是克什米尔地区。好的，这个历史课上到现在，好，谢谢。我们也休息一会儿啊，我们一会儿再跟大家聊聊这个美国枪支的问题吧。哎，好，我马上回来。好，各位亲爱的听众和观众朋友，大家下午好，欢迎回到我们的新闻今日谈，我是子飞。大家下午好，我是 Summer。 哎，对，今天呢由我来暂时带一天班啊。我们在前面呢给您讲了一下印度和巴基斯坦冲突的这个历史、宗教以及现实的根源啊，不知道您对此有什么看法？那么我们经常说巴基斯坦呢是我们这个中国人民的铁哥们，我们叫他巴铁啊，这个，然后呢跟印度呢是存在一种合作和竞争并存的这样的一种关系。哎，那么接下来我们来聊一聊另外一个呢也是备受国际社会关注的这样一个话题，就是美国的枪支泛滥问题，以及美国为什么屡屡禁枪不止的这样的一个原因啊。没错，为什么会把这个话题跟大家讲呢？是因为在上周，其实不到一周的时间之内呢，美国是发生了2起大规模的枪击事件。这个枪击事件呢，也是造成了至少31人的丧生，数十人的受伤。所以说，这样的一个社会事件再一次的引发了人们对于美国枪支管控的讨论。正是这样一个以民主自由闻名的国家，怎么会成为大规模枪击案频发的摇篮呢？我们可以看到一份这个数据啊，这是瑞士研究机构的数据，给了我们一些提示，说从2017年底，全球枪支总量是超过了10亿，其中民用枪支数量达到了8.57亿，比10年前增加了32%之多。其中不得不提到的一个国家就是美国了。美国拥有枪支数量估计有超过3.93亿，占到了全球接近50%了。排在第二位的呢是印度，
但是印度这个枪支拥有数量还不足美国的五分之一。嗯，对，这个所以就说我们说的是民用枪支的话呢，全世界的所有的国家里边呢，美国将近占了一半，它一个国家就占了一半哈，是百分之准确数量是46%占到了接近一半啊。对，因为我们都知道美国购枪的门槛是非常低，而且渠道很多，人均持枪数量也是远远的高于其他的国家。嗯，我们再来看看一份数据，就是说在美国平均每1000个人当中就拥有120.5支枪。针对上周发生的2起大规模的枪击事件，美国总统特朗普他自己也承认说，在枪支管控方面，或许还有更多的工作要去做。他在演讲当中也表示说，2017年他所签署的红旗法案是限制了患有心理问题者接触枪支，但是他好像把这一切原因是归为了就是行凶的人是有一种可能精神方面的问题，嗯，啊，所以你才会去行凶。但是，他并没有提到任何的新的限制，新的对控枪法的一些限制以及具体措施，以及我们大家最近讨论比较厉害的这个白人至上主义这个意识形态的社会问题。没错。那么相比呢，像在2019年3月的时候呢，我们新西兰啊基督城呢发生的枪击案中呢，有50人这个遇难了哈。那么新西兰政府呢，可以说是相对来说呢比较迅速的通过了这个新的控枪法案，好像在41还是46天之内就通过了三读。哎，对，然后呢有很多的这个枪支回购啊之类的政策出台，是，那么就是正式禁止民众拥有军用半自动步枪、突击步枪等等等等。那么美国呢，跟这个情况是比较可以说是一个老大难问题啊，因为美国人呢，基本上啊70%-80%的人都开过枪啊。而且呢有一半的美国人的这个他们就是在有枪的家庭中长大的。我们看那个美国的电影，你知道，就是说经常是呢这个弱女子啊，然后呢可能被一个这种恶霸欺凌了，然后呢突然你不知道从哪呱唧就摸出一把枪来。弱女子啊，不是说恶霸啊，拿出一把枪来说，如果你再不离开我的房子的话，我就枪崩了你的头啊，这是很常见的。那种都是比如说小的那种手枪，可能就一发子弹或者就两发子弹的那种，像是一种行凶用的半自动步枪，它是那种弹排是连夹的，可以连发的，所以说那种的威力性要比可能防身用的那些普通的手枪威力要大。没错啊，那么但是呢，就是说不管是什么样的枪支，在美国呢可以说是其实呢基本上你买到枪支呢并不难，在新西兰也不难。啊，当然了，这个的确不难哈。基本上你去考一个枪证，上一段时间的课，考一个枪证，然后呢，找一个人给你写写找一个人做 reference， 然后呢，在警察局备案，让警察叔叔来检查。如果一切符合安全的这个标准之后呢，你是可以拥有枪支的。但是呢，这个我们基本上呢，可能新西兰人民呢，相对来说比较善。不叫和平啊，你看他们，我们可能拥有枪支呢基本上是在打猎季节去打打猎，或者是单纯就是为了作为一种这种就收藏，我就是喜欢枪，我作为欣赏而仅此而已。对，而且呢新西兰很多物种它是没有天敌的，所以说呢有这样的一个打猎或者是狩猎的习俗吧流传下来。对，基本上我们打什么，打到了这个狩猎季节可以打鹿，可以打兔子等等等等，或者打野鸭子这些啊，那么这个也都是有时间和期限的规定的啊。是，还想跟大家再做一个这个数据方面的分析啊，因为为什么要把美国单独拉出来讲呢，就是说和其他的发达国家相比，我们可以看到美国每一年因为枪支死亡的人数死亡率是其他国发达国家的25.2倍。所以说呢，我觉得可以说美国作为涉枪死亡率最高的国家，枪支应该成为了美国挥之不去的一种阴霾了吧。没错。那么昨天呢，美国有超过200个城市的这个市长啊，那么他们呢开始就是联合致信国会参院这个共和党和民主党的领袖，要求呢参院尽快的通过控枪法。那么这200多个市长中呢，包括了近日发生枪击案的德克萨斯州的这个埃尔
帕索市长和俄亥俄州的戴顿市长啊，包括这两位市长，他们在信里面说呢，说我们的国家必须采取行动，禁止那些个不应该拥有枪支的人去购买枪支。我们已经不能再等了啊！再等的话呢，不知道还会发生多少惨剧，死多少人。那这些市长呢，在信里面呢，就是要求参议院呢尽快就众议院已经通过的对购买枪支者进行背景审查这样的一个控枪法案呢进行表决，就赶紧通过。那么，这个我们知道，最近的两起美国枪击案发生以来呢，很多民主党议员要求参议院呢，哎，赶紧召开紧急会议，就控枪法案进行表决。但是呢，这个共和党的领袖呢，他一直是予以拒绝的啊。对，其实，在昨天的新闻跟大家讲了，前总统奥巴马也是就最近这两起枪击事件出来有回应了，说，强调美国现在发生枪击案的频率和规模都是世界第一的，而且呢，有一种谴责现任领导人的意味在里面，意思就是说，我们都知道特朗普不管是在他的就是大选还是他的期中选举的时候呢，都把这种移民和这种美国至上作为了他竞选的一个比较有利的一个武器吧。对对，所以说呢，他好像在这一次枪击案当中，他没有过多的提到说，这个是因为意识形态的问题，反而把这个责任推向了说，那这个枪手是不是有精神病？对，他有点这个，就是玩了一个太极推手啊。没错，哎，就是没有讲到这个重点方面。对，其实呢，这个美国国土安全部的官员在过去一年多的时间里面呢，一直就向这个白宫说，我们应该把一些白人至上主义这种国内恐怖主义列为比较优先打击的对象。但是白宫方面好像对于国安部的这种说法或这种做法没有予以赞同，说还是应该聚焦来自于 IS 这种极端组织的威胁。所以说呢，就比较忽略了这种我们说国内的这种白人至上主义的氛围。有人就说呢，是不是特朗普的这样的一个观念是成为了美国枪支案背后的推手呢？当然特朗普呢，肯定在控枪法方面呢，我们目前来感觉他的这个力度并不是很大哈。而且呢，美国人持枪的话呢，也可以说是其来有自，已经是很多年了，有一个很长很长的这样的一个历史时期形成的这种他们一种枪支文化哈。美国人，你看我们从最早这种西部片里面就看出，基本上人人都有枪。虽然最早的时候美国移民像尤其是西部那些地方有警察，但是基本上警察抓坏人的话呢，不是说靠法律，而是说看谁厉害，反正警察厉害把坏人干掉，坏人厉害把警察干掉啊，就是这么一种情况。而且呢，美国的枪支集团呢是一个可以说是非常庞大的、具有巨大影响力这样的一个利益集团啊，影响着美国的这个政治。没错。我们来跟大家说说为什么这个在美国禁枪会如此之难。其实它也是和这个美国的宪法其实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关系的。没错，因为美国的宪法呢，它第二条的修正案，它就明确的说，人民持有和携带枪支的权利是不容侵犯的。所以呢，这样的一条宪法呢，到目前还是不可撼动的，就是说没有，不管是什么样的这个事件发生，都没有把这个宪法给改掉啊。对，其实这个就像子飞老师说，历史移来已久了，在1787年的这个就是制宪会议上吧，其实当时是以杰斐逊为代表的这种州权派认为说，宪法赋予联邦政府的权力太大了，可能这个权力大到有点威胁人民的权力了。美国本来就是自由民主的国家，对，所以说呢，人民是需要有一把这个枪去捍卫自己的权利，平衡这个政府的权利的。没错，所以说呢，当时这样的一个美国人民可以拥有枪的法律是赋予了主要是为了限制联邦集团政府的权利，也是代表了人民的声音的。对，这个当时的历史时期呢是这样，就是说让人民拥有武装，他可以在平时呢，你可能拥有枪支用来
作为这个自我防卫。那么一旦发生战争的话呢，你可能马上就从这个就变成了这种军队，或者说就要变成了民兵啊，那么是可以参加这个战斗的。因为当时美国的，尤其是刚刚到了这个北美之后呢，它是没有正规的这个军队的，然后呢要与天斗、与地斗、与人斗哈，其乐无穷啊，对，就是与当时恶劣的自然环境以及当地的土著印第安人斗。所以呢，那个时候美国人基本上是人人带枪的啊。但是呢，可能时至今日了吧，我觉得已经不需要再用枪支捍卫自己的权利。美国军事上面确实也非常排世界第一吧，这个没得说吧。而且呢，这个人权方面也是我觉得很注重人民的权益了。所以说是否还能要用必须用枪支来捍卫自己的权利的话呢，还是值得打一个问号的。对，因为历史时期历史演变呢已经不再像当初了。当初可能联邦政府呢真的是说，比如说对某一个州啊，或者是对某几个州的话有一些个不公平的待遇、不公平的政策的话呢，那有可能这几个州联合起来把这个州里边的人民一号召，大家拿着枪就跟联合政府就干起来了。哎，对。但是现在呢，第一已经不再是那样的一个相对比较野蛮的时代了啊。我们可以通过法律、通过人权保护等等来达到自己的诉求。另外呢，说实话，现在即使民间的武装再强大，怎么可能跟这个政府的这个国家机器、跟军队去对抗？所以呢，这个枪还如此普遍的存在，这个私人枪支的话呢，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必要啊？美国呢，其实美国现在你看，不断出现的这种社会枪击事件的造成，对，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啊。当然，这是一个涉及到了美国公民权益、涉及到社会秩序，还有这个政府权力的这个非常复杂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可以说牵一发动全身。而且最重要的是呢，就是说，目前白人至上主义这个意识形态好像确实在全球掀起了一阵这个风浪，从新西兰315枪击事件开始，一直到美国最近发生的这两起枪击事件，都是和白人至上主义脱不了干系的。没错。好的，今天的新闻金钱谈呢，上半部分我们先进一小段广告，接下来再跟大家继续聊新闻。好，马上回来。